我生了我媽。這句看似荒唐至極的話，卻在澳大利亞科爾特家族真實上演。這個38人的大家族靠着近親內部繁衍存續半世紀，成員輩分徹底混亂，血緣關係交織錯亂，更因近親繁殖引發大量基因缺陷，最終因一句孩童的無心之言徹底曝光在大眾视野，淪為震驚全球的倫理醜聞。那麼今天讓我們一起来了解科爾特家族亂倫案。案件的源头要追溯到1970年，一切的始作俑者是蒂姆·科尔特与琼·科爾特。1943年，蒂姆出生於新西蘭一個天主教家庭。1948年，親妹妹琼降生，两人自幼一同長大，竟滋生出禁忌之戀。在蒂姆15歲，琼僅10歲時，他们的不倫關係被父母發現，父母震怒之下嚴厲毆打教育蒂姆，還將他關禁，同時計劃盡快將瓊嫁人，切斷這段畸形感情。可此時瓊早已對蒂姆情根深種，他趁父母不備告知蒂姆此事，一心想和瓊在一起的蒂姆在3年後付諸行動。年滿18歲的他帶着13歲的親妹妹瓊私奔，一路逃到澳大利亞，從此開啟了與世隔絕的畸形生活。逃離父母的管束後，蒂姆與瓊毫無顧忌地以夫妻自居，很快便生下7個孩子。蒂姆深知兩人的行為觸犯法律，從不敢帶瓊前往醫院生產，所有孩子都在簡陋艱苦的臨時住所降生。再加上近親生育本身极易引發先天疾病，且他們的居住飲食條件極差，7個孩子中有2個夭折，存活下2個兒子弗蘭克、查理以及3個女兒瑪莎、朗達和貝蒂。這5個孩子自出生起就沒有身份，從未上過學。蒂姆成了他們唯一的知識来源，還不斷給孩子洗腦，向他們灌輸只有和家人繁衍才能保證血統純正的扭曲思想。從未接觸過外界正常教育的孩子們全盤接受了這套荒謬理念。隨着孩子們長大成人，達到生育年齡後，蒂姆的暴行徹底失控。他率先與大女兒朗達發生不倫關係，被洗腦的朗達竟將此當作榮耀，還在姐妹面前炫耀。此後，蒂姆又相繼與另外2個女兒發生關係，3個女兒在20年裡先後為親生父親蒂姆生下24個孩子。即便家族人口不斷增加，蒂姆仍不滿足，又強迫存活的2個兒子與姐妹結合，讓兄妹之間繼續繁衍。2個兒子又與親姐妹生下5個孩子。從最初的2人靠着代代近親繁衍，科爾特家族最終壯大到38人，輩分徹底混亂，血緣關係徹底錯亂。更令人髮指的是，蒂姆的惡行從未停止，即便年老體衰，依舊沉迷於這種畸形繁衍。他將目標瞄準了自己的直系孫女瑞琳，瑞琳是他女兒與他所生的孩子。蒂姆與瑞琳發生關係後，瑞琳懷孕生下女兒金伯利。按正常輩分算，瑞琳是蒂姆的孫女，金伯利是蒂姆的女兒，可瑞琳又是金伯利的親生母親。我生了我媽的荒唐局面就此在這個家族真實落地。到後期，家族成員早已分不清彼此的血緣和輩分。為了掩蓋這樁持續數十年的醜聞，蒂姆帶領整個家族過上了居無定所、與世隔絕的日子。他們常年躲在森林深處，靠撿垃圾、種蔬菜勉強糊口，從沒有固定工作。急需用錢時，蒂姆便帶着幾個孩子進城乞討。好在蒂姆略有音樂天分，創作了一首家庭情歌，偶爾靠街頭賣唱換取微薄收入，養活着一大家子人。但這樣的生存模式讓家族成員始終吃不飽穿不暖，人人骨瘦如柴。再加上長期近親繁殖和惡劣的生活環境，幾乎人人都身患疾病。他們的住所常年髒亂不堪，曾被警方發現定居在澳大利亞新南威爾士州一個偏僻農場，以集裝箱房車為家，周邊堆滿垃圾和人類排泄物，床上甚至有死老鼠，空氣中彌漫着腐臭气味。10幾個孩子就在這樣的環境裡玩耍生活，對外界的一切都十分陌生，旁人問話也毫無回應。2009年，蒂姆與瓊相繼離世，生前最疼愛的女兒貝蒂按照蒂姆的遺願接手掌管整個家族，延續了蒂姆留下的所有畸形規矩。家族的荒唐生活仍在繼續，直到2012年徹底終結。這一年，家族裡一個7歲的小女孩娜提亞跑到學校操場玩耍，從未接觸過外界的她無意間向朋友透露了家族秘密，自己12歲的親姐姐懷孕了，卻不知道孩子的父親是家裡的哪一位兄弟。這番匪夷所思的話很快傳到當地警局，警方立刻介入調查。起初以為只是單純的兒童虐待案件，直到當年6月6日，警方趕到科爾特家族的農場營地，才徹底震驚。警方當場從營地帶走12名兒童，經身體檢查發現，這些孩子全都身患多種疾病，不僅存在嚴重營養不良，還伴有言語不清、身體畸形、視力、聽力障礙等問題。幾乎人人都有口腔真菌感染、大面積蛀牙以及皮膚病。
肺炎等病症。更令人揪心的是，孩子们的認知極度匱乏，不懂洗澡刷牙，甚至從未見過衛生紙。10幾歲的孩子，心智卻僅相當於5歲孩童。隨着警方與孩子慢慢溝通，再加上對這個家族的深入調查，科爾特家族長達近60年的畸形亂倫醜聞終於徹底浮出水面。經調查確認，科爾特家族因長期近親繁殖，存活的38人中有12個孩子存在嚴重面部畸形，五官分布毫無對稱感，走路姿勢怪異，且比同齡人衰老得更快。20歲的年紀看起來如同40歲。從基因角度來看，正常人攜帶5、6種隱性致病基因，非近親結合後代患病概率僅100萬分之1，而3代以內近親結婚，隱性遺傳病發病概率高達3.2萬分之1到0.8萬分之1，患病風險直接飆升125倍。魚鱗病、癲癇、各類畸形等遺傳病患病幾率更是普通人的8倍之多，這也是科爾特家族孩子夭折、身患多種先天疾病的核心原因。案件曝光後，警方將所有年幼孩子送往不同的寄養機構，這些孩子需要從零開始學習生活技能，適應正常社會。同時逮捕了營地裡所有29歲以上的8名成年人，他們被控亂倫、兒童性虐待、猥褻兒童等多項罪名，最終均被判處1至2年有期徒刑，且被終身禁止再接觸這些孩子。後續報道顯示，被收養的孩子們在正常家庭的教育下，逐漸改掉了過往的扭曲習慣，慢慢適應了正常生活。只是幼年留下的創傷和先天的基因缺陷注定伴隨一生。而出獄後的貝蒂卻絲毫沒有悔改之意，他通過社交媒體聯繫上其他親戚，在澳大利亞小鎮重新聚集，還曾留言感慨近親不能在一起實在太可悲，依舊認同蒂姆當年的扭曲理念。有人認為貝蒂等成年家族成員也是蒂姆長期洗腦、侵害的受害者，從出生起就被灌輸錯誤觀念，從未有機會接觸正常世界。也有人覺得他們早已成年，明知行為違背倫理與法律，卻依舊參與其中，延續惡行，和罪魁禍首蒂姆一樣罪孽深重。這場半世紀的倫理悲劇終究沒有真正的贏家。